你好，你的中文学习怎么样？ 妈妈和我学的中文比法语还难。你学了法语多长时间了？我学的法语是1年了。真的吗？是啊。还中文呢？我学中文这1年了。啊，所以你觉得法语很容易？啊，对，学法文比中文学汉字更容易。 我觉得我们先练习口语，然后练习汉字。你的口语不错。哪里哪里，我听得懂中文，中文的语法比较容易，单词。